都说荒野我表姐人狠话不多，上期表姐可是手拿板锄直接开干，硬是挖了一片竹林，将土坡都给挖掉了一大块，最后更是拿来了竹篾和木棍，压制住里面的竹鼠的同时，用竹篾勒住了对方。最终这只一斤多的竹鼠也只有被表姐拿捏的命，唯一可惜的就是这只竹鼠的个头有些小，下一次的话表姐估计是要换一片竹林出手了。除了打野捕猎外，表姐上期还收获了一记旱稻，开启了打谷子的模式，在打谷场将稻谷给一一的脱落了下来，可以说是实现了大丰收。然而这一季旱稻的成长到底有多么的不容易，作为荒野大表姐那可是再清楚不过了。回忆起种植稻谷的点点滴滴，表姐到如今还是记忆犹深啊。旱稻的种植场地是在山地之上，而这些山地都是开荒出来的，可以看到地面之上还有大量的树木以及被烧得发黑的树桩，旱稻的种植密度相较于水稻来说可是要小不少，为此亩产量也是不到水稻的三分之一。但是旱稻的优势便是在于对于淡水的需求量比水稻低很多，管理上主要是定期除草施肥等项目，这也是表姐不上山打野的时候处理最多的工作之一。旱稻密集度低，除草的时候也是相对的方便很多。至于施肥的话，山地的土壤肥度其实是很不错的，因为山地是开荒出来的，上面大量的树木和植被都被烧成了草木灰，众所周知草木灰的肥效很高，为此在前几年的时间里土壤足够肥沃，人工施肥便很少。开出来的荒地边缘，表姐则是种植了不少的蔬菜瓜果，前期可以采摘瓜藤当蔬菜，到后期的话那可是吃瓜管够，而且周边还有一些可以直接吃的脆嫩树枝，味道酸酸甜甜，可是不错的小零嘴。另外当初开荒种地时候可是还有着不少的大树没有烧掉，这些大的树木可是好东西，劈砍下来的话便是表姐日常生活做饭的柴火。表姐每一次过来管理旱稻的时候都会拿上斧头好好的劈砍一大背篓的木材，不得不说这样勤劳又勤俭持家的大表姐那真是人见人爱呀。到了夏季的时候，表姐的旱稻也是越长越好，看看这绿油油的一大片可以说是漂亮的很。而这个时候表姐便会叫上她的小姐妹些来到旱稻田，因为这里有着好东西成熟了，可以美滋滋的吃上一顿。当然成熟的可不是稻谷，毕竟还没有稻穗，也没变成金黄色的稻田，成熟的是瓜果。吃瓜自由的日子到了，旱稻地里面可是种植了不少的当地黄瓜，看看这些黄瓜长势极佳，关键是个头硕大无比，可不是一般的黄瓜能够比拟的。这种黄瓜相信见过的年轻人不多了，这种大黄瓜是属于最早的老品种，短胖短胖的，和平日里市场上的长条黄瓜很不一样，只是生长周期比较慢，产量也相对较低，口感上要差一些，但是味道更加的有黄瓜味。为此现如今市场上都种植生长周期短产量大的长条黄瓜去了，不过要是论味道的话，这种老黄瓜那可是可以吊打长条黄瓜。不到半小时的时间，大表姐和她的小姐妹些可谓是收获满满，背篓之中都是装满了黄瓜，可是把他们给高兴惨了。不过这个天气在稻田内摘黄瓜也是辛苦，看看一个个的都是汗流满面，好在这片稻田处表姐可是打造了一个临时庇护所的，专门用于管理稻田的。几个小姐妹那是快速的来到了庇护所中，放下黄瓜开始休息了起来。虽然庇护所的水桶内已经没有水了，但是有着黄瓜的存在，谁还去喝水啊？几人那是人手一个大黄瓜，开始美滋滋的吃了起来。这种大黄瓜的黄瓜味十分的足，味道也是清甜，不过黄瓜的皮比较厚，无论是生吃还是做菜一般都不会吃黄瓜皮的。这还是这大片大片旱稻生长过程之中的两个片段而已，从无到有，从稻谷种子到收获旱稻，其中的辛苦自然是多不胜数，致敬每一位拼搏的人吧。之前表姐抓竹鼠的时候虽然是收获到了竹鼠，但是个头差强人意，可是让表姐觉得该更换新竹林搜寻了。于是乎最近表姐便来到了一片更远的竹林，一番搜寻之下，表姐可是先发现了新鲜的竹笋。由于是新的竹林，表姐也是不太熟悉，为此本着有货就收的想法，表姐便开始将遇见的竹笋给收了。这片竹林的竹笋数量还真是不错，而且质量也好，每一根都是白白嫩的，个头还大，不一会的功夫表姐就搞到了好几根，并且手中的活计还没停，还在继续收取新砍到的竹笋。看看这些大竹笋，基本上每一根都是半米多长的大活，随便清理出来的嫩竹笋部分怕是每一根都得有个一两斤的样子，可以说是收获满满的节奏啊。
前前后后的，大表姐差不多花费了小半个小时的时间，便直接搞到了一背篓的竹笋，相当的漂亮。而在回家的路上，竟然惊喜地遇到了一只竹鼠，这只竹鼠似乎是受了伤，基本上很难跑动的样子。表姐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这竹鼠来得比守株待兔还要容易一般，于是乎表姐当即便上手抓了起来。最终不出意外的是，没出意外，表姐轻轻松松的便直接拿捏住了这只大竹鼠，滴溜着大尾巴就查看了起来。要知道这只竹鼠可是只大家伙，可比之前抓到的那只大多了。不得不说，表姐今儿的运气那真是鸭子头顶站青蛙，顶呱呱呀。看样子回到家后，今儿又是肉食管饱的一天啊，简直是绝了。让大表姐没想到的是，她在那边收获到大竹鼠的时候，小表妹也是没有闲着，并且还砍来了竹筒，搞起了竹筒陷阱来。小表妹之所以也在搞竹筒陷阱，主要还是因为上一期大表姐搞了个带有弓形竹条的陷阱，并且成功的捕捉到了一只大松鼠。那般操作之下，小表妹也是不甘示弱，准备今儿研究一个新的竹筒陷阱，不能让大表姐一人出风头。小表妹先是将竹筒中间砍出了一组对称的孔洞，接着又在竹末端砍出了一组对称的凹槽出来。至于竹筒的另外一端的，那也是要劈砍一番的，砍出一组尖锐的竹剑即可。这组竹剑便是用来固定竹筒的，比如说扎入到泥土之中。做完这些之后，小表妹还搞了一根竹子，这竹子刚好可以放入到竹筒之中，看样子应该是用来打击野物的冲击动力部分。不过竹子的重量有限，想要靠着自然落下的重力肯定是不够的。为此，表妹可是将这些竹子砍断之后，又好好的修整了一番，加装上了一些竹竿，最后这才将其放入到了竹筒之中，并且拿出了橡皮筋，将小竹筒两端给套在了大竹筒之上，利用橡皮筋来提供动力，这样的话攻击的力道便够了。看看这效果吧。一番实验之后，表妹对于这个陷阱还是十分满意的。不过只有一组陷阱的话，要是没有野物中招可就难看了。为此，表妹又利用剩下的竹筒再次的打造出来了一个竹筒陷阱，最终美滋滋的提着两个陷阱开始搜寻起了布置陷阱的位置来。基于竹筒装置底部的两根尖刺，表妹的陷阱自然是不会像表姐之前那般的直接固定在树上，而是要扎根于泥土之中的。为此，在表妹一番的搜寻之下，最终选定了这一处大树根部的下方，开始在这里安装起了陷阱来。表妹的陷阱里面放置了一小块的玉米，这便是触发装置的关键，一旦野物探入脑袋去吃玉米，就会破坏竹筒装置的平衡，从而在橡皮筋的拉动下直接带动在小竹筒压住对方。不得不说，小表妹在打造竹筒装置上那真是和大表姐有的一拼啊，都是顶级的陷阱制造者。放置陷阱的具体位置，表妹选择了紧靠着树根的位置，这样的位置比较隐蔽，也是符合野物活动的痕迹。并且在陷阱周围，表妹还特意的放置了一些玉米粒作为诱饵，可以有效的增加打野的成功率。至于剩下的，那便是交给时间和运气了，表妹只需要回去等待上几个小时后再来查看即可。在回到临时庇护所好好的睡了几个小时之后，接下来小表妹便开始向着陷阱出前去。而当看到陷阱时，表妹可是高兴无比，因为两个陷阱都没有落空，很明显是有着两只大山鼠中了招，这可是百分百的成功率啊。见此状的小表妹也是激动得很，立马便开始将竹筒装置一一的拔了起来。大表姐的竹筒装置放树上收获松鼠，她的装置则是放地上收获山鼠，两人都是厉害得很啊。听闻小表妹两个竹筒直接收获到两只山鼠后，大表姐也是不甘示弱，那不就是在地上布置陷阱吗？这玩意那还不是有手就会。于是乎，表姐今儿又来到了山上，这一次她布置的陷阱可是十分不简单，但是外观又是极其的简单，只要学会的话那可是秀得很。布置陷阱的主体材料就是几根小竹子和细木棍，两根竹子需要开出两组孔洞出来，可以将细木棍轻松地插入到其中，并且能够滑动起来。紧接着表姐便来到了合适的位置，在地面按照竹子中间的距离开始刻画出具体位置来，最后按照刻画的位置对着地面挖坑，直至直接挖出一个长方形的凹槽出来，深度的话大概有个4厘米的样子，之后便可以将竹木装置给放置上去了。为了保证住竹木的稳定性，表姐还在长竹子两端上分别加装了一组树杈固定，而在拉拢竹子后，长木棍的另外一端则是夯入了两根木棍，同时在另外一侧远端也是夯入了一根木棍。做完这些之后，表姐又在木棍的端部分别绑扎上了一根橡皮条，橡皮条的另外一段则是绑在了两根木棍上，向后拉扯短的竹子时便会让橡皮条拉伸，从而产生回弹之力。而在短竹子之上绑上绳子，绳子另外一段绑上木棍，绕过前段地面的立柱后，将整个橡皮筋拉扯开来，
再将短木棍卡在两根竹子之间，整个装置便设置完毕了。一旦野物触碰到短木棍，便会触发陷阱。不得不说，表姐的这个陷阱十分的巧妙啊。至于诱饵的话，表姐则是直接搞了一些野果作为诱饵。检查无误后，表姐便离开了陷阱，来到了另外一处位置。如法炮制的又布置了一个同样的竹筒装置，剩下的便是交给时间了。在等待上了一晚上之后，第二天来到山上的表姐同样是惊喜连连。在第一个陷阱处，表姐可是直接收获到了一只野鸡，看样子野鸡是在吃野果的时候中招了。用通俗的话说，那就是脑袋被门夹了。野鸡的个头不大，但是也有个一斤多的样子，还算是不错。至于另外一个竹筒装置的话，收获的是一只小鸟，个头上自然是比不上野鸡的，不过至少是有收获。这一次大表姐和小表妹的较劲，怎么说呢，我觉得算是旗鼓相当吧，毕竟都是两组装置，收获满满了。